去捡了一只可爱的流浪狗，被臭 Q 子盯上了。臭 Q 子，你要养这个吗？臭 Q 子，臭 Q 子终于逮到了可以领回家，天天不用出门就能闻到的狗屁股。走吧，给你整回来了。新狗子也太聪明了，一见面没熟悉就能直接叫过来跟人亲亲。完了再看臭 Q 子，你喊破喉咙他也听不见。Thank you。只有一个闷头舔脏东西的心眼儿，踢一脚唤醒了，起来还是不搭理。只要一靠近新修狗，他就会露出微笑的表情，摇着尾巴跟你表示出友好又亲热的样子。每次看着你的时候含情脉脉，聚精会神在等着你的指令。再看我们臭 Q 子，不管你离多近叫多大声喊几次，他都像失聪又失明，不仅听不见也看不见，丧尸都比他通人性。新修狗睡觉文明又优雅，你再看臭 Q 子，四脚朝天，四仰八叉，四五鸡蛋。新修狗的背影都是心怀大事，感觉为了这个世界的发展忧思和焦虑，每天都有不同的心腹故事。臭 Q 子只知道玩他的那个臭玩具，天天玩还玩不明白，又把自己的那个堆堆袜给绑一起了，拿也拿不下来，玩玩具的大傻瓜，玩的手脚不能自拔。新修狗还会微笑，臭 Q 子就像个没头脑，使劲烦着人家，给他气得直咬。哎呦我天哪，